经常钓千斤大鲨鱼的钓鱼佬都知道，你每钓上来一条鲨鱼，就意味着湖里少一条鲨鱼。而大力接到了钓走恶雀鳝、拯救湖里鱼类的任务，便一人一竿来到了这个千亩大湖。应该就是这里吧？希望七窍玉儿能把这条鲨鱼吸引过来。阿花，你家大力行吗？是这么苗条？应该、大概、也许可以吧。阿花其实也没多大信心，但毕竟是自己儿子，总得给点信心不是？反正是免费的，就让他试试。一提到免费的，景区的其他工作人员就不吭声了。他们的领导同意让大力来钓，看中的就是他不收费。接下来就是等鱼上钩了。恶雀鳝食量大，胃口好，几乎什么小鱼都吃，并不难钓。两个半小时转瞬即逝，浮漂动都不动一下。那些围观的景区人员也都陆陆续续散开了。儿子，你在这里钓吧，妈先去忙了。没人围观了，大力反而轻松了许多。又过了半个小时，浮漂依旧没动静。难道今天恶雀鳝都吃饱了？正当大力准备换个地方的时候，鱼飘动了一下，鱼线迅速绷直，湖水一阵涌动，一股强大的力量通过鱼竿传到大力手上，大力全力握住鱼竿，然而还未来得及欣喜，手上的力量突然一空，一屁股摔倒在地上。什么情况？随着大力的目光看去，原本弯曲的鱼钩竟然被拉直了。我的天，这也太猛了吧。阿表，连几万斤的大物都能钓上来，区区几千斤的小鲨鱼我还不信钓不上来。随后大力重新装上鱼钩，然后抛投到刚才恶雀鳝吃饵的位置。再来，好歹身体也经过两次系统的强化，今天不把你整上来我还不走了。还敢来，愚蠢的人类，妄想把我倒上去，真是痴人说梦，拿来吧你。来了，这么大的鱼吗？恐怕得有几千斤了吧。直接飞天无极钓，一下子不就上来了？这两仔怕是不会吧。没有飞天无极钓，我有属性加成啊。终于把它钓上来了。恭喜宿主完成系统特殊任务，任务奖励厨神战袍一套。小黄，它有什么用啊？穿着好看。厨神战袍是上古时期一位名叫星爷的食神穿过的衣服，穿上他做的饭能够提升10%的美味。不错不错，原本就好吃的东西能够更上一层楼了。随后大力回到峡谷饭店，还没进门便看到夜生哥一脸焦急地站在门口。店里来了不少不正常的食客，应该是来闹事的，需要帮忙的话你就告诉我。那几个人不是善茬，你还能帮我解决？能有多恶，几个烂仔罢了，真正的恶人是不会表露出来的，我们也没你想象中的弱。作为饭店老板，此事我会去解决的。行，那随便你吧。并知新的线任务，招待难缠的客人并让他们结账，过程中宿主可以用任何手段，任务奖励抽奖机会一次，开启一项系统新功能。肯定是古一超派来的人，刚赢下他一个餐厅，他反手就派人过来报仇。大力走向那一桌难缠的客人，看到三人的发型略感奇葩，他们分别染着绿毛、黄毛、蓝毛。难道是封印松动了，葬爱家族又回来了？你就是饭店老板，一点时间观念都没有，让我们等半天。这不刚到营业时间，你们想吃什么可以到智能收银台点菜。不用麻烦了，在这报菜名也一样。听好了，我们只点三道菜，分别是关公战秦琼、油炸冰棍、梅菜扣肉。啥玩意，你咋不说要吃奥特曼战哥斯拉？这也配当厨师吗？连菜名都听不懂，不如趁早关门。你能不能说人话，我们老板听不懂狗叫的。你再骂一句，信不信我把你拆了。你打不过我的，我劝你善良。大力不清楚第一道菜是什么东西，好在夜生哥走过来解围。关公战秦琼，一个红脸和一个黄脸，就是番茄炒蛋。看到没，这就叫专业，有空多找两本书学学。无用的东西不学也好。叶小姐，你会做油炸冰棍吗？会，我帮你。我做的菜没你做的菜好吃，但我会做的种类很多。行，菜单我接了。随后大力和叶生哥进入厨房。你们猜他做的菜味道咋样？应该会不错吧，我听说有好多大人物来这里吃饭。管他味道如何，别忘了我们的任务，反正要把他的店砸了。